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李沁这是怎么了？刚下飞机就失声痛哭，全程遮脸被助理搀扶。相信现在大家对于李沁都是非常熟悉的吧？毕竟他这段时间在娱乐圈内的发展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并且出演的很多影视作品都得到了很多人的认可。当然，李沁在出道直到现在为止，一直都是颜值和实力并存的女生，所以在这期间就算是一直没有大火起来，但是她也是得到了很多的忠实粉丝。虽然大家在平时经常的会看到很多明星光鲜亮丽的部分，但是他们在背后付出的努力还是比较多的，甚至是经常的承受着非常大的压力，但是在镜头前还要装出一副非常轻松的状态。在之前的时候，当时李沁身穿着一件牛仔的衣服，戴着帽子的她看起来都是非常青春洋溢的，不过当时不知道为什么，当时大家看到她的时候就感觉状态不对。不过当时在出现现场的过程当中，李沁也是突然哭到失声，并且看到粉丝的时候全程遮住脸部，被助理搀扶着走。这样的一副状态，不管是什么样的粉丝，在看上去都是非常心疼的。在这样的一种外表，也是能够感受到一切内心柔弱的一面。不过很多网友也是发现了，其实这个时候只是李沁比较疲惫而已。当然，他也是不想要被粉丝看到这样的一面吧。如果真正非常了解李沁的话，那么也是应该知道他在出道之后也是有很长的时间了，并且在这期间曾经是演过不少的角色，经过很多的辛苦和压力，才一步步走到今天。当然，现在有了这样的成就，不仅仅他非常的珍惜，连粉丝也一直都在守护着他。所以在平时生活当中，不管他遇到什么样的问题都会轻松解决，毕竟还有粉丝们一直支持。